大家好，我是可嘉妈妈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，这里每天分享各种实用的养生知识，希望能给您带来健康。如果觉得本视频还不错的话，请给我点个赞加订阅，非常感谢您的支持。传统养生学认为各季节都有其定的养生方法，而秋季正是养肺护肺的最佳时期。这个观点源于中医学的5季养生法，即春养肝，夏养心，长夏养脾，秋养肺，冬养肾。那么为什么秋季适合养肺呢？既然秋季是养肺护肺的最佳时期，那么我们应该如何科学的养肺呢？今天就跟大家一起来了解一下。我们应该结合自身实际情况，采取适当的养肺方法，以保持肺部的健康。肺部都有哪些作用？呼吸作用。肺是呼吸系统的主要器官，在呼吸过程中吸入氧气，并排出二氧化碳和其他的废气。气体交换。肺部的气道和肺泡使氧气从外部空气进入血液中，同时将二氧化碳从血液中排出体外。酸碱平衡调节。肺部通过调节呼吸出的二氧化碳量，影响血液中的酸碱平衡。免疫防御。肺部具有免疫细胞和免疫分子，可以保护身体免受细菌、病毒和其他外部致病因的侵害。其他代谢功能。肺部参与一些代谢过程，如合成血管紧张素和释放一些生理活性物质，如血小板活性因子等。中国人的肺是如何一步一步坏掉的呢？吸烟。中国是全球最大的烟草消费国，有超过3亿的烟民。吸烟会对肺健康产生严重的负面影响，包括肺癌、慢性支气管炎、肺气肿等疾病的发病风险增加。一手烟和二手烟都会对肺造成损害。空气污染。尽管空气污染不像吸烟那样严重，但也是肺健康的一个重要威胁。城市里的汽车尾气、工业排放和油烟等都会对空气质量产生负面影响，从而增加患肺癌等疾病风险。职业暴露。某些职业如矿工、厨师等，长期暴露在有害物质或高温环境中，容易对肺造成损害。呼吸道疾病。在中国，慢性支气管炎等呼吸道疾病的发病率较高，这些疾病会损伤气道和肺泡，导致肺功能下降。肺部感染。肺部感染是常见的呼吸道疾病，如肺炎等，如果不及时治疗或反复发作，会对肺组织造成长期的损害。秋季正值养肺好时机。秋季养肺恰逢其时，这个季节气候干燥，温差大，人体的呼吸道黏膜容易受损，而肺为焦脏，特别需要呵护，因此秋季成了养肺的好时机。从气象学角度来看，秋季气温适宜，空气湿度较低，这种干燥的气候条件有利于呼吸道黏膜的防御功能。在湿度较低的环境下，细菌、病毒等微生物的繁殖速度减缓，从而减少呼吸道感染的风险。其次，从人体生理学角度来说，秋季人体的免疫力逐渐增强，随着气温逐渐降低，人体的新陈代谢逐渐旺盛，免疫系统中的淋巴细胞数量和功能逐渐增加，有助于清除呼吸道中的有害物质，保持肺部的健康。再者，秋季的空气中氧气含量较高，在低海拔地区，秋季的空气中氧气含量相对较高，有助于人体新陈代谢和肺部氧气的供应，这为肺部提供了良好的环境，有助于肺部功能提升。
4个习惯2个动作助你养肺，记下来。1. 以笑养肺，保持笑容可以促进肺部健康。以笑养肺这个概念源自于中医理论，通过保持心情愉悦，可以平衡阴阳，调和气血，对人体健康有着重要的影响。笑是一种有效的呼吸练习，它可以帮助人们放松肺部，促进呼吸。在笑的过程中，胸部肌肉得到了锻炼，增强了肺部的功能。同时，笑也可以扩张肺部，使肺部功能吸入更多的氧气，从而改善血液循环。通过大笑，人们可以有效地清除这些垃圾，从而保持肺的健康。第2，以气养肺，氢气和浊气在肺部进行交换，这就意味着人体吸入肺部空气的质量对肺的功能有着深远的影响。吸入空气中的氢气比例越高，人体获得的更多氧气，促进细胞的正常代谢，维持身体正常运转。相反，如果吸入的浊气过多，肺部就会受到损害，进而影响身体的健康。第3，以水养肺。以水养肺核心是通过适当的饮水来保持肺部湿润，促进痰液排出，减轻咳嗽症状，同时还可以帮助维持呼吸道的正常功能，防止呼吸道过于干燥，出现呼吸不畅、咳嗽等症状。第4，以动养肺。以动养肺是一种重要的健康概念，它强调通过运动来保持肺部健康。有氧运动是促进肺部健康的首选方法，例如快走、慢跑、游泳等。这些运动可以帮助提高心肺功能，增强肺部肌肉的收缩能力。同时，有氧运动还有助于减肥、增强免疫力等有益。1年之中要数秋季最为干燥，这个时候对人的肺部是不利的。因此，在这个期间，除了要做运动以外，我们在饮食上也要以润肺生津的食物为主。那么秋季我们可以多吃以下这几种食材，对于肺部有非常好的滋养作用。第1种，山药。山药的营养价值非常高，山药也是润肺的最佳食物之一。大家在平时可以适当的吃山药，食用方法也是多种多样。我们可以炒着吃，或者是煲汤，还可以煮山药粥。第2种，梨。梨可以清肺养肺，许多人都知道梨的水分是比较多的，可以起到清肺润肺的作用，所以梨对肺来讲是非常好的东西。梨水分非常多，吃进去消化也快。第3种，百合。说到润肺护肺，还有一种不可忽略的食物，那就是百合。百合润肺最好的食用方法，可以煲汤、泡水喝，或者是炒着吃。第4种，银耳。银耳是养生常见的食材，银耳加枸杞、红枣煮成汤，最能滋润肺部。枸杞、红枣也是营养价值非常高的食物，将银耳搭配枸杞、红枣，会让银耳的功效更加的翻倍，养肺功效更加好。第5种，胖大海。胖大海它是一味中药材，具有清肺热、润肺燥、解肺毒、利阴的作用。胖大海含有大量的多酚类和黄酮类成分，能有效地保护肺部免受氧化应激损伤，改善肺部功能。秋季是养肺的黄金期，多吃以上这几种食物，可以有效地保护肺部健康。在享受美食的同时，让你的肺部感激你。在日常生活中，我们也要注意多保持良好的作息和心情，增加户外运动，提高身体素质和免疫力。好啦，亲爱的朋友们，今天的视频分享就到这里啦。制作视频不易，一个小红心对您来说只是举手之劳，但对我来说可以让我高兴的睡不着觉。那么今天这个视频就麻烦您帮忙点一个免费的小红心吧，辛苦大家啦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